迎收看九点钟三立整点新闻，我是郭雅慧。新开始先带大家来扫描聚焦话题，首先要关心的真是国庆连假才刚刚结束，中国对台湾再度的出招了。昨天晚间的央视在黄金时段新闻联播上出现了失联已经一年多这一位屏东的方疗顾问李梦居，他对着镜头被抱歉了，说呢他做错事伤害了祖国。那么央视在这个报道当中还一直说台湾间谍窃密案有上百起之多，陆委会强调这根本是栽赃构陷编造罪名，顾问转个机居然这样被抓进去了，还被构陷这样的罪名。而接下来要看的是中国这有钱人啊，吸金上亿人民币偷渡到台湾来，而且他带着怀孕的女朋友搭船过来，厉害的是什么？偷渡行李打包了三大箱，有黄金，有外币，有些珍贵名画，还被发现了清朝乾隆皇帝的圣旨也在里头。一到底是怎么骗过这么多人的？他说的一嘴好投资啊，对外说他创办这个耗资15亿的集团，然后打广告说靠艺术品投资就可以赚钱，上亿人因此给了他1亿多，他钱到手人就落跑。我说到了摩托车，提醒摩托车族进到台北市特别注意了。这次呢，柯文哲市长上任以来，台北市停车格的扩大收费在9月有了新的措施。不过呢，实施这一个月以来引发的民怨，我们先带大家来看看这回新的措施在哪里。好，九月开始呢，如果是在捷运板南线附近你要停车的话，要注意了，这里呢停车格不再是免费的，每个小时要收钱。那么当然也为了避免民怨，所以北市府告诉你说，如果你是上班族，每天要停的话没关系，那就来买所谓的月票。好，这个月票呢，一格一个月是要收400块钱，算一算的话，像这种情况一个站啊，对市府来说因此可以每个月进账的数字就相当的可观。不过呢，10月到现在算一算只有卖出1300张，那买的人还抱怨了，说我都已经买了这个号称停到宝热门时段，我还要去抢车位，不够划算。一个人的人品好不好，四下无人的时候是关键。带大家来看这一幕啊，哇，这个爸爸手里拿着两包使用过的尿布，然后他做了什么呢？左右看看之后，四下无人，居然就这样往车底一塞，把垃圾丢在大马路上了。这一幕很明显哦，他是先左右看了看才蹲下来的，而且呢他还用余光看一看有没有路人经过。接下来这一幕呢，上车之后就直接把车给开走了，这实在是做了最糟糕的身教。另外一对爸妈呢，他们是刚刚有了新 baby， 所以很开心啊，在家里都装了这样的监视器，但拍到这一幕让他们心里很担心，特别放到网络上来问大家，你们家也会这样吗？好，让他们惊的就是画面当中有没有看到白色的这一圈啊，不断的飘来飘去，空气当中拍着这个白色的球体环绕了他们家的女儿，不断的盘旋。那第一时间爸爸当然很担心啊，他进到里头先把女儿给抱走，而且用手机想要拍下来白色的气体，无奈手机就是拍不了，只有这个夜视镜清楚看到白色气体，怎么拍打他都不肯离开。那么就在2个小时之后，球体是自然的消失，留下了满头问号的父母亲。还有提醒大家到海边玩的话，小心海洋生物啊！这个大叔就是这样，猛男啊，好身材，但是呢，在玩到一半的时候，小鲨鱼咬住他的手臂。大家看到这一幕，他不是抱着小鲨鱼吗？其实是小鲨鱼咬着他的手臂，根本不肯放开。外人都觉得这实在好痛好痛吧？妙的是，他都被咬了，笑容没有停就算了，他还跟旁边的人聊起天来，所以外面的人看到他还以为他是抱着一个小孩或者是抱着鱼正在玩什么游戏呢。全程就这样有说有笑哦，当天他被咬的反应意外成了全场聚焦。中国四川就是这个5岁小男童啊，他听到外公说，哎，我们后山有很多鸡脚印，5岁小男孩一看之后告诉外公惊人的一句话，说这个是恐龙的脚印啊。那么妈妈半信半疑拍照给了专家，结果呢，中国的国家级专家立刻到菜园来证实，这的确是早期在白垩纪时候的恐龙，距今有1亿3000多年了。这个5岁小男童就成了中国最早发现恐龙脚印的小男孩了。另外还要带大家来看疫情影响嘛，大家很难出国，那么现在的观光局想了一个妙方，希望让业者大家有更多的出路，计划跟柏流共组旅游泡泡。
艺人登上了中国国庆，带大家来看这后续发展啊，是艺人欧阳娜娜、张韶涵他们在十一国庆上面唱《我的祖国》，是不是违反法规？最高是可以罚50万。刚文化部长李永德接受采访说，文化部决定不罚，因为该谴责的是中国共产党，他们好擅长用这一种政治操作，但台湾人知道是不会有统战效果的。我们刚收到最新的消息。另外，美国大选的情况，总统川普呢，他对外宣称要恢复竞选活动了，而且还强调自己已经恢复了，说他现在获得了免疫力，是终身免疫，不但可以走出白宫，礼拜一还打算重返竞选的造势活动。我们带大家来一块了解他目前身体状况如何。欢迎回来，带大家来看台北市巷弄当中啊，这一家小小的馄饨店不到20个座位，但是呢，用餐时间排队满满满，招牌就是这个彩色的馄饨。那么老板王孝成来自上海，他在台湾把这面食发扬光大，还利用天然的蔬果自制了馄饨皮。要带大家来关心啊，卫福部长陈时中今天呢又为了来猪的攻防进到了立法院。不过呢，前两天国庆大典被拍到一幕啊，是不是最近太累了？他有没有闭目养神？今天在立法院他有最新回应了，连线周宁告诉大家。周宁，立法院这个礼拜进入到审查含莱克多巴胺美猪进口的深水区。今天呢，卫环委员会要举行公听会，卫福部长陈时中要让学者专家来问到宝。那么礼拜三、礼拜四还要进行行政命令的实质审查。外界就很关心说，陈时中是不是准备报告太累了？因为在国庆大典大会上，疑似看到陈时中打瞌睡、闭目养神的画面。